瑶瑶，把保姆辞了吧。为什么？实话跟你说了吧，咱们结婚时候的彩礼是借的，装修借的，酒席借的，就连蜜月旅行的钱都是以结婚为目的借的。现在亲戚朋友天天催债，这些债你得跟我一起还。所以，我这是自己花钱娶了我自己。话也不能这么说，咱们现在还年轻，省着点花，这40万很快就还上了。40万？可当时我查过你征信，根本没有任何欠债。我这欠的都是亲戚朋友，不走征信。3万的、5万的、10万的，全是他的亲戚朋友。从结婚到现在，整整2年多，没人提过一句。这2年你一分没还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妈身体不好，这2年一有钱就往医院送，哪还有钱还债？你收到那10万块彩礼是当初欠小赵的，他现在要娶媳妇儿，急着用，你先拿出来给他还上。我大姨那12万是装修借的，现在她要住院也先还了，剩下的还能再拖拖。你跟我说彩礼，产检、扶贫、生孩子押金、4个月保姆的工资都是从这笔彩礼钱划出去的，你现在问我要彩礼？这样啊，那确实没办法了，只能先从嫁妆出了。瑶瑶，咱们现在是一个整体，等借款还完后，该补给你的一样都不会少，就算帮帮我可以吗？周晨，你给我听清楚，你欠谁的钱那是你的事儿，我的嫁妆怎么花是我的事儿，这2件事没有任何关系。我劝你还是多读点书。以结婚为目的的欠债都属于夫妻共同债务，你有责任跟我一起还。你现在该做的是想想怎么赚钱，而不是跟我扯那些没用的大道理。你当真要这么绝情是吧？绝情的是你！等生完孩子再告诉我咱们欠了一屁股债，所有人都在配合你算计妻子。周晨，你们一家人都是畜生吗？那就没办法了，到时候该怎么判怎么判吧。你好，我被做局了。生完孩子，我丈夫才告诉我，他娶我的一切成本都是借的，彩礼、装修、酒席、蜜月，加起来40万。现在他要求我把陪嫁拿出来跟他一起还，我该怎么办？这些借条上写的很清楚，用于结婚彩礼，用于新房装修，用于置办婚礼。根据法律规定，婚前以结婚为目的的借款，如果确实用于了你们婚后的共同生活，是可以被认定为夫妻共同债务。也就是说，这40万我得还。从证据上看，债权人有转账记录，有借条，有明确的资金用途。如果他们起诉，法院大概率会支持。那我的嫁妆呢？保不住。如果债权人起诉并申请财产保全，法院会第一时间冻结你们俩名下所有账户，谁卡里有钱就先扣谁的。可是他卡里没钱，他这2年的工资都转给他妈了。他口口声声说他妈身体不好需要看病，他卡里1分钱都没有。说实话，这种案子这几年见得不少，法律对这种情况没有特别保护，女方必须面对这笔债务。我给你的建议是和解，因为胜算几乎为0。干什么去了？家里乱成这样，你也不知道收拾收拾。带女儿出去晒黄当，刚回来。带个孩子能有多累？我儿子在外面陪笑脸当孙子，被人指着鼻子骂，他说什么了？你倒好，不知道在家好好伺候男人，还一天天往外跑。这就是周晨口中那个身体不好，需要把彩礼钱、工资全送去医院的妈。这样吧，明天妈过来给你带孩子，你1个月给她6000就行。我6000只是带孩子的钱，你如果要吃饭，再加2000。当然了，我上过学，懂饮食搭配。我这个做奶奶的，比你外面请的那些保姆不知道强多少倍。全是辣菜凉菜，连碗汤都没有，奶水早就不够用了。他这就是存心想要我的命。可以啊，当然可以让妈来带，我求之不得，这样我就能放心去上班了。那就这么说定了，每个月你给我8000，回头我把他爸也接过来，咱们一家人踏踏实实的，比啥都强。
不对吧？我给什么钱？周晨每个月私下转给你的也不止这些了吧？你这个做奶奶的，带自己的亲孙女不是应该的吗？所以你是想让我妈白干？不可以吗？我从怀孕到生，到现在孩子4个月，你妈就来过1次，带了2斤橘子，做了5分钟走了。我的饮食习惯、作息时间，她通通不知道。你现在让我给她8000，那也就是说，你宁愿把钱给外人，也不愿意让我妈赚到你1分钱，是吧？不给钱，我是绝对不可能给你带孩子的。我劝你一句，凡事留一线。你现在什么情况？没工作、没收入、没人给你带孩子，真闹到法院，抚养权你拿不到，债务你也跑不掉，你自己想清楚。婚姻这出戏，男人能演到你生完孩子才摊牌，这话果然一点不假。洗结完嫁妆财就可以先捉了，20万不多不少，正好是我那笔嫁妆的数目。女儿的人生才刚刚开始。周晨，你以为你吃死我了？以为为了孩子我什么都能咽下去？好，你不是说欠了40万吗？反正我手里就这点嫁妆。你那些亲戚朋友谁急着用钱，让他们来起诉，法院判多少我给多少，先到先得。晚了没钱，别怪我。宝宝，你看，你爸不是说没钱吗？那妈妈来帮他凑。反正分娩后1年内，丈夫不能起诉离婚，哪怕我卖的是他婚前财产，他依然不能。现在不卖，更待何时？师傅，麻烦放稳点儿。这些发票就是以后的证据。各位长辈好，周晨觉得我带娃不容易，打算给我投资创业，想问问有没有靠谱的项目推荐。水不够浑，我再加把。各位老铁，最近我老公心疼我，觉得我带娃辛苦，打算给我投资创业，求靠谱项目推荐。周晨，既然那些亲戚天天催债，看到你有钱给我创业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周晨一定会解释没给妈妈钱，可谁会信呢？傻子才会信。而那些不敢起诉的，只有2种可能：要么是真的不急，要么欠条根本就是假的。我不需要去查，我只需要坐在这看着，看谁先忍不住动手。从起诉到冻结，最快也要10天半个月。这半个月够我干很多事了。果然群里炸了。创业，周晨，你给老娘出来！创什么业？不是说要把钱还给我们吗？你大姨夫还躺在医院呢。周晨，你大爷的！我钱都借给你2年了，利息不要就算了，你一天拖一天，说江瑶生孩子需要钱，现在又要给他创业，到底什么意思？耍我们玩呢？瑶瑶，这周晨的亲戚怎么跟疯了一样？当初周晨娶你的时候，这帮人不是还夸他能干，夸他疼老婆吗？妈，看来大姨的欠款是真的。您看这狐狸尾巴，稍微一烫就全露出来了。周晨啊，我知道年轻人有干劲是好事，我那3万虽然不多，但也2年了，就先还了吧。是啊，大家都是亲人，当初你们困难我们帮一把，现在我们困难，你们也得讲信用啊，是不是？瑶瑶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妈，他们帮周晨落成本娶妻，帮他在我面前演戏演了整整2年。这2年，这帮亲戚就在看台底下坐着，看着周晨怎么算计我的嫁妆，怎么把我的彩礼钱一笔笔又掏回去，就等我生完孩子，以为我走不了了，才集体掀桌子。瑶瑶，我刚在朋友圈看到你发的动态就赶过来了。周家那些亲戚，他们真的在群里这么闹，这也太不要脸了。你说他怎么能装这么久？我也在想，那时候我觉得他上进节俭，比谁都有爱心。是啊，那时候我看他买东西都要认真比价，还以为这孩子是个会过日子的，谁知道啊。现在想想，他哪是会过日子，他那是把这辈子学到的心机全都用在怎么诓骗女人这件事上了。谢谢，辛苦了，这儿我们自己来就行。瑶瑶，
房子我已经全款买好了，装修也全按你喜欢的风格弄完了。我想给你一个最稳的家。瑶瑶，你先别被幸福冲昏头，他年纪轻轻哪来这么多钱全款买房？听我的，长个心眼，查查他的征信，这种事见多了。查征信，应该的，咱们结婚得明明白白。看瑶瑶，我这人这辈子最怕欠别人的。至于之前的女朋友，我早就全部拉黑了，这辈子都不会再有任何联系。我信了，学历是真的，工作是真的，房子是真的，父母不在一起住也是真的。我那时候满脑子想的都是这应该可以嫁了吧，谁能想到那套房子、那份装修、那场婚礼，全是这帮畜生一起演出来的剧场。咱们全家都被他那个征信报告给骗了。骗局终归是骗局，他想玩零元娶妻，那我就让他看看这个代价他赔不赔得起。我会让他知道欺骗我的代价。瑶瑶，妈刚才来电话了，在老家突然晕倒，家里那点积蓄根本不够。我知道咱们说好这钱是留给孩子以后上学用的，可是我实在没办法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这些？妈的命最要紧。咱们卡里不是还有10几万吗？你快拿去给妈应急。刚结婚的女人都想着好好过日子，哪会把枕边人往坏了想？产检要钱，生孩子要押金，坐月子请保姆，每一笔都是我自己在出。周晨，那张工资卡你什么时候还给我？人心还能坏到什么程度？我以前真的不知道。瑶瑶，别想了，都过去了。现在咱们有证据，不怕他。孩子睡了有一会儿了，估计快醒了。瑶瑶，你先回屋歇会儿，这儿有我和静静呢。好，我去屋里看看宝宝。瑶瑶，这又是周晨打来的。让他等着。江瑶，你非要把事做绝是吧？你看他这语气，这是急红眼了。瑶瑶，咱们这么做，他万一狗急跳墙，做绝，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妈，您帮我看着孩子，我清静一会儿。你看你又急，这才刚开始呢。周晨，我这边等着结婚凑彩礼，你告诉我你要给老婆创业。妈，您看，一个下午，家族群里全是留言，99加了。这小赵是周晨那个最好的哥们儿吧？当初还来咱们家喝过酒，拍着胸脯说周晨不容易，不容易。他是怕他不借钱给周晨，周晨就没法零元把我娶进门。妈，您帮我记着，二姑12万，大爷3万，再加上小赵这10万，这就有25万了。剩下的估计还没被逼到份上，还没冒头呢。这些亲戚朋友当初帮着周晨演戏骗你的时候，可没见他们说讲情面。既然他们想闹，我就给他们搭好戏台。昨天考察了3个店面，大家帮我看一下哪个项目能赚钱，明天就要交租金了。妈，等那边再炸一轮，差不多了。瑶瑶，你说他会还钱给那些人吗？他会，他不但会还，还会求着人家收钱。妈，您不了解周晨，他这种人把面子和资产看得比命重。他现在手里唯一的底牌就是那套婚前全款买的房子。那房子不是他的吗？他只要不卖，别人能拿他怎么办？所以啊，如果那帮债主真去起诉，申请法院冻结甚至查封他的房子，他一定比我还慌。他为了保住房子，下一步能做的只有去搞信用贷贷。他会去银行借一笔新债，把亲戚的钱还上，以此保住房子。这笔新债只要是在婚内借的，名义上就会变成我们新的夫妻共同债务。他想用这笔债把我继续套牢，那这不是对他更有利了吗？他是这么想的，但他忘了不卖房子是他的主意，不代表那些被逼疯的亲戚朋不会这么干。只要火烧得够旺，谁还顾得上他那点面子？抢劫，这是洗劫！警察同志，我所有的贵重物品，电脑、手表，甚至连纪念币都没了，那是我攒了多少年的家底儿啊！周先生，请冷静。我们已经联系了你的妻子江小姐。你好，江瑶女士吗？你丈夫周晨报警说家里丢了很多贵重物品，涉案金额巨大，需要你立刻回来配合调查。抱歉啊，警察同志，我现在回不去，来回好几个小时，实在没这个必要。江瑶，你把东西弄哪儿去了？你这是偷窃！警察同志，购物小票我放在门口鞋柜上了，您去拍个照就行。确定东西是你卖的？是，卖的钱我1分没留，全给孩子买了奶粉、尿不湿。小票上有日期、有金额、有商品名，您一看就知道。行吧。电话联系当事人江瑶，其表示在外地无法到场。门口鞋柜处发现购物小票3张，显示购买了婴儿奶粉、尿不湿等用品，总金额27000元。江瑶称卖东西系为抚养子女，经查系家庭纠纷，建议双方协商或诉讼解决。辛苦了。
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警察真要抓你。瑶瑶，周晨肯定不会罢休的。警察说建议他诉讼，他要是起诉离婚要你赔钱怎么办？诉讼？妈，法律规定分娩后1年内男方不得起诉离婚，这8个月里他没资格。所以，周晨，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真正的一贫如洗。瑶瑶，你不是还有20万嫁妆吗？怎么还要借钱？你疯了！现在咱家可不能再背债了。妈，您不懂，这1年我没怎么上班，社保也断了，银行看我的流水不会给太高额度，10万够用了。你借这10万块钱到底要干啥？第一件事儿，买命。妈，我给自己买了一份重疾险，年缴2万1，保额80万。第二件事儿，保女儿，给她也买一份，年缴8700，保额50万。万一以后有个3长2短，这是她的救命钱。那还剩下不少呢，这钱。第三件事儿，定未来，每月自动扣3000，缴10年。等孩子18岁，这笔钱够他出国念个书，或者在国内读完大学还有剩。这3笔钱我全部从这笔刚借来的消费袋里扣。瑶瑶，你这是把债全借在自己头上，去填这个窟窿啊！妈，您错了，这叫消费支出，是婚内共同开销。周晨想算计我的嫁妆，我就让他看看什么叫鸡飞蛋打。我不知道那天到来的时候，我能否争到女儿的抚养权，但该给她的，我这做妈的一定会倾尽所有。周晨想要钱，我就给他留一屁股合法的烂账。我老公这个月就给了500，还说我不省着花，他算计的可精了，家里的水电费都要跟我 AA。瑶瑶，这么晚了看这些干啥？越看心里不是越堵得慌吗？这世上不给家用的男人咋这么多呢？妈，诉苦没用，得找出路。这些群就是我的开始的第一步。瑶瑶，你这干啥呢？你给人家8000，让人家也给你8000，这不是原来的钱吗？这白忙活瞎折腾吗？妈，这可不是瞎折腾，只要有2个人加入，我们3个人就能合伙租一间小型公寓，每人注册一个家政服务个体工商户。啥户？这跟周晨的混账东西有啥关系？有了这层身份，我们就能经营交社保，我能把那20万嫁妆名正言顺的取出来，全部投入到这个创业项目里。半年，只要半年时间，我手里就有了一份极其完美的银行流水，到时候我就能再次申请额度更高的信用贷。你还要借？借了咋还啊？用新贷还旧债，然后我赚到的每一分钱都会混同着这些借来的钱，继续给女儿买金买保险付保姆费。妈，您记住，所有这些窟窿通通都属于夫妻共同债务，债务能滚到多大，全看我的信誉额度。那你自己不也被压死了吗？我孑然一身无所谓怕，但我那个好老公有那个体面的工作，他拢车哪约几10万借债0元购娶妻的人，肯定还是有点本事的。姐妹，你说的那个交换咖孩子，能跟我详细讲讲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我生完孩子后理解能力特别差，脑子跟浆糊一样，我怕听不懂，怕耽误事儿。没关系，我会教你。我老公1个月就给1500家用，昨天孩子发烧买药多花了50，他指着我鼻子骂了半小时，说我在家吃白食还乱花钱。我那个更绝，1分不给，我花着自己的天天给他当牛做马。江姐，你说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？那就从今天开始到头，我们3个人一拍即合。我要的不是你们的眼泪，是你们的配合。地垫、围栏、绘本、玩具必须干干净净、安安安全。这里就是我们未来的战略重地。记住，哪怕是带自己的孩子，也要按次收费，办10次卡、20次卡，每一笔钱都要走对公账户。江姐，我明白了。这样一来，孩子的所有合理消费，在法律上全属于夫妻共同债务了。没错，钱在转，活在干，孩子在长大。我们要让这笔账在这个封闭的环里活起来。这个死气沉沉的账面终于被我盘破了。周晨，你做梦也想不到，我正在用你最引以为傲的规则，一点点掏空你。江瑶，你竟然敢把家里翻空！警察说那是家庭纠纷，不管。我现在命你立刻滚回来，给我解释解释这究竟是怎么回事。不好意思，在上班，回不去。上班？你上什么班？你一个刚生完孩子连家务都做不好的女人，谁会雇你？找了个活给人看孩子。那女儿呢？你把自己的孩子扔哪儿了？我给她请了个保姆，带出去玩了。正好跟你说一声，保姆费1个月8000，记得转一下。江瑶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你出去给人当保姆，然后再花钱请个不认识的人给你带孩子，你算不明白这笔账吗？你挣的那点钱够付保姆费吗？抱歉啊，我只是个带孩子的，脑子没你那么灵光，确实算不明白。你只需要把钱准备好就行，毕竟这可是为了抚养女儿产生的合理开销。再说就不礼貌了，还上着班呢。瑶瑶，听你跟你家周晨吵架，我这心里真不是个滋味儿。我家那个跟你家周晨简直如出一辙，
知道我找了个8000的保姆，居然舔着脸让我把这钱拿出来，请他妈过来带孩子。想屁吃呢！从我怀孕到生下来再到现在，他妈来看过一次吗？一次都没有。电话倒是打得勤，今天腰疼，明天腿疼，后天又不知道哪儿不舒服，话里话外全是开口要钱。我和女儿的死活，人家压根儿就没放在心上。所以说啊，不生个孩子，你根本不知道自己嫁的是人是鬼。以前觉得是避风港，现在才知道最大的风雨都是他带来的。你说的对，以前那些老话怎么说的？贤妻扶我青云志，我还贤妻万两金。这种骗局早就过时了。现在的男人只会吃着妻子的血肉去给自己铺路。与其拿出嫁妆去成就他的野心，不如把这笔资金统统投给自己。为什么要苦苦等着男人施舍家用？完全没有这个必要。卑微换不来尊重，只能换来变本加厉的算计。小李，接下来的计划我想好了，我不打算只把这儿当成带孩子的地方，我要把这间公寓变成我们卯妈创业的起点。江姐，你打算怎么做？只要能摆脱家里那个嗜血鬼，我全听你的。第一，场地共享，这间公寓的面积足够大，注册几十个个体户完全没问题。以后新来的宝妈只要付一笔场地服务费，就能共享注册地址，共用咱们这些游乐设施。第二，咱们做社保代理、年检代理，很多全职妈妈想交社保却没纹路，咱们帮他们搞定。第三，帮有需要的人安排家政服务，咱们自己就是个体户，咱们互相请，互相发工资。我明白了，这样一来，每一笔花出去的钱都是新的夫妻共同债务。他们想甩开债务，我们就偏要让他们背上更多的账。没错，赚钱不是我的最终目的，让钱流动起来，把水搅浑才是关键。周晨算计我的嫁妆，那我就让他余生都活在还债的噩梦里。瑶瑶，跟我回家吧，孩子还小，不能没有爸爸啊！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爸什么爸？买苹果的钱是借的吗？滚！江瑶，你把家里的钱全卷走了，你这是犯法！你再不出来，我就去法院告你，让你这辈子都见不到女儿。警察同志，有人骚扰，对，还是上次那个无赖。江瑶，你这个烂心肝的，生个丫头片子就想翻天了，拿着我儿子的钱在外面养野汉子，你不得死好死啊！瑶瑶，刚才你弟发信息说那母子俩终于被保安赶走了，你说这周晨怎么就这么阴魂不散？他那不是阴魂不散，他是发现零元购的猎物脱购了，急着要把钱算计回来。可惜这地方有保姆，有工作，有朋友。至于那个无能的丈夫，我有钱赚，有女儿陪，要他干什么？也是，看你现在这状态，我是真佩服。他现在连门都进不来，估计肠子都悔青了。不，他这种人不会后悔，只会想新的阴招。老婆，之前的40万共同债务我用信用贷还上了，现在你可以回来了。带我们过好日子。周晨，你这出苦情戏演给谁看？果然，他每一步都在我的预判之内。不还亲戚的钱，亲戚会去告他封他的房；还了亲戚的钱，这笔债就从亲戚借款变成了正式的银行信用贷，名正言顺的成了我们的夫妻共同债务。他想保住他的房子，再把这笔新办到我头上。周晨，你算得很精，但我那20万也不是白花的。周晨，你以为拿一笔新债就能把我调回去？既然要算账，那咱们就算个透。回去可以，只是回去之前你得把这笔账补了。对了，我拿20万嫁妆，你怕是算计不成了。我已经全部投进自己的小事业，等我有钱了，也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。江瑶，你他妈是不是有病？才回去3个月就花了这么多钱，那是弟子做的尿不湿吗？怎么，这就破防了？才7万不到，比你那40万差远了吧？那40万一直都是我在还，你1分钱都没出过，你凭什么在这跟我挥霍？哦，那我跟你不一样，你比较有仁义道德，你欠下的债是你自己还，但我欠下的还得你来还。乖宝宝，看把你爸能耐的，咱们继续睡，戏才演到一半呢。你看这条新闻，我也刷到过。这位大姐挺惨的，结婚20年，老公在外面养小三，还悄悄把所有财产都转移了。她请了律师，查了流水，没日没夜的找证据，折腾了1年多，结果什么都没查到。5万，这就是法官判给她的全部经济补偿款。5万元换一个女人20年的当牛做马，生儿育女，在那些规则眼里，她的20年只值5万。什么是正义？什么是邪恶？这世道总得讲点理吧？我不认这种所谓的理。这个时代，胜利不属于有理的人，也不属于受了委屈的人，胜利只属于懂规则的人。周晨，
你懂规则，所以你玩零元购。现在我也懂了。江总，成了，2家银行的信用贷全部批下来了，一共18万。好，到账第一件事，先把之前那笔10万的过桥贷一次性还清。手里还剩8万，这8万是给周晨准备的惊喜。老公，这是最近女儿的消费，你看一下。上次6.92万加后面3个月保姆费2.4万，辅食、奶粉、尿布、游乐设施6200，一共数一声。哦，对了，我爸妈最近身体也不太好，我带他们去做了全身体检，发现腿脚不太利索，买了一些补品。我工资不够用，只能先借着，到时候给你发截图。江瑶，你他妈就是个无底洞！江瑶，我他妈能给你还1分钱，我就是狗。江姐，他都骂成这样了，你还笑？我笑他天真，他不是想零元购吗？这么大的人了，还没吃过社会的亏，便宜的从来就没好货。你要是正儿八经花40万娶个媳妇儿，说不定真能换来个贤良淑德。但零元购不现实，知道吧？好家伙，脾气真大，他竟然把我删了。江姐，她动作够快的，哺乳期刚满1年，传票就送到门口了。我看这上面列了2条，一条说你擅自卖她的电脑手表，属于侵占个人财产；另一条说感情破裂，分居已久，那笔40万的结婚债，她要我分摊一半。她可真够争气的，这都1年多了，那40万债她愣是1分钱都没还。她这毅力，干点啥正经买卖不好，非去钻营什么零元购娶妻，这就是她的本性。她以为算准了日子，以为我这些日子是在坐以待毙。她想零元购，我会让她知道，便宜货从来都是最贵的代价。个体户快满1年了，小贾，告诉财务准备好流水报表，我要申请经营贷。经营贷？江姐，咱们账上的钱不是够用吗？为什么还要贷款？经营贷额度更高，利息更低，而且期限更长。这笔钱我有大用场。我的最终目标是周晨手里那套唯一的房子。姐，咱们现在搞活动，微信付原价，如果付现金，我直接给你打8折。真的啊？那我肯定付现金啊。江姐，咱们这么搞合规吗？以前不做生意不知道，原来转移财产是件这么容易的事儿。这些现金收入不入账，属于灰色地带，只要我不说，法律上也查不出来。而这笔钱我会全部通过经营亏损或者日常大额开销的方式消耗掉。经营导致的债务要比消费债好制造的多。周晨想让我背债，那我就造出一个更大的窟窿。反正不管赚钱还是赔钱，最后这笔开销都能算在女儿头上。我女儿的人生才开始，她这个亲爹总得尽点莲花责任吧。这些纸每一张都很薄，却沉甸甸地压着我独自带娃3年的辛酸。周晨，这是你欠我们的，也该还回来了。宝宝乖，先看会儿绘本，妈妈处理点事情。江瑶，我劝你识相点，咱们现在是线上证据交换，你别拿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出来糊弄法官，没用的。主动撤诉吧，债务咱们1人1半还了，房子是我婚前个人财产，这事没得商量。哼，你也别痴心妄想，想从我这儿抠出1分钱去，听懂了吗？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周晨，等你看完这些，希望你还能这么淡定。法官，针对被告周晨主张的恶意伪造债务，我方现提交整整3年的真实支出链条，请看屏幕第1页。这15万是孩子活下去的成本，每一笔都有对应的商超流水和配送记录。被告作为父亲，3年未付1分钱抚养费，我当事人独立承担了孩子所有的教育与成长支出，此为必要债务。这里重点说明，孩子2次深夜高烧急诊，被告均在社交平台发布聚餐照片，从未到场，且未支付任何医药费。这不可能！你一个不工作的女人，哪来这么多钱？这些发票肯定是假的，法官，他肯定是造假的。假吗？周晨，每一张发票上都有税务面码，每一笔转账都有银行流水号，每一个商家我都留了签收凭证。你以为我在这出租屋里3年是在自怨自艾？我这3年1分钟都没浪费过，我每1分钱的去向都经得起法律的敲打。倒是你准备好了吗？他以为我会像3年前一样哭哭啼啼，以为我只能任人宰割。他甚至准备好了伪造债务的脏帽子，想让我背着他那40万的烂账继续当牛做马。
周晨，你太高估自己的算计，也太低估了一个被你逼入绝境的母亲。你想玩零元购娶妻，那这30万的育儿债就是我收回的第一笔利息。法官，证据已全部提交系统，请法庭依法确认这笔由原告代偿的夫妻共同债务。法官，我申请法院调查令，这纯属无中生有。我严重怀疑江瑶恶意伪造债务，意图侵占我的个人财产与夫妻共同财产。我要求彻查他所有的银行流水，我要看那些债务的真实性，每一笔钱的去向都对，一分一毫都不能漏过。这种狗急跳墙的姿态，真让我感到恶心。法官，我也申请调查令。我不申请调查我的流水，那种一查就清的东西，我随时配合。我申请调取周晨母亲整整3年的全部医疗档案。我要看门诊挂号记录、住院病历、手术记录、病理报告、每日用药清单、缴费发票、护士护理记录，一项不落，全部调取。同时，我申请调取周晨过去4年完整的收入证明，包括工资卡流水、社保缴纳记录、公积金明细、个税申报单，所有能证明其收入的官方材料，我全部。原告江瑶，请陈述你申请调取被曝母亲医疗档案及被曝收入证明的具体理由。法官，周晨在国企担任中层管理，年薪25万左右，这在圈子里是出了名的体面工作。他的收入走的是国家公账、工资卡、社保、公积金，每一笔都在系统里留痕，他没法像私企老板那样悄悄转账，所以他想要掏空夫妻共同财产，唯一的办法就是造出一个合理的大窟窿。周晨，你天天挂在嘴边的就是你最好的借口，毕竟为了救命，花光家里所有的积蓄，旁人谁能说出一个不字？60万，多么惊人的数字！可周晨，你忘了，生病不是演戏，医院也不是剧场，只要是真病，住院、检查、开刀、化疗，那一环扣一环的流程存档，谁也抹不掉。我申请调取整整3年的医疗档案，我要看每一天的用药清单，我要看看这整整3年的天价饲药费到底是救了命，还是进了某个人的口袋。被告周晨，原告申请已记录，你对调取这些档案有异议吗？我没异议。鉴于双方提交的补充调查申请，本庭将在1个月后进行核实，并再次开庭。证据交换环节正式结束，休庭。妈妈，我饿了，想吃小面条。好，妈妈给宝宝做加鸡蛋的小面条，再放点绿油油的小青菜，好不好？好耶，要大大的蛋。瑶瑶，结束了吗？那畜生在电脑里没再难为你吧？听你的声音，累得都没气儿了。妈，他哪还有功夫难为我？他现在满脑子都在想怎么圆那个60万医疗费的迷烟大谎呢。这1个月，我绝不会让他睡个安稳觉。听妈的话，别把自己逼得太死。我看你这阵子连轴转，白天带孩子，晚上钻在那一堆法条里，眼都红得跟兔子一样，身体哪受得了啊？妈，这一仗我必须赢，不只是为了那点钱，我得给我女儿腾出个亮当的地方来。宝宝，妈妈不能让你从小就活在母亲被算计、被欺压的阴影中。妈妈要给你一个光明、安稳、无债一身轻的未来。周晨，你想要零元购？好啊，我会亲手给你准备一个巨大的惊喜，让你这辈子都忘不掉。江瑶是吧？法院专邮签收一下。谢谢，宝宝乖，去沙发上看绘本，妈妈要看点重要的东西，好吗？这1个月我等得太久了，这袋子里装的到底是我的生机，还是周晨给我挖的另一个深渊？2年半前确诊。60多万，竟然真的花了60多万！瑶瑶，我妈这阵子身体又不好了，老毛病，高血压。结婚这几年，周晨天天把我妈身体不好挂在嘴边，我一直以为只是普通的老年病，平时多休息，吃点补品就能好的那种。我从来没有，也根本不敢往癌症这2个字上想。几10万治疗费，中晚期癌症。周晨，你瞒得我好苦啊！收入75万，扣掉所谓的医疗费60万，还剩下15万。15万分摊到3年，平均1年5万，他大可以轻描淡写的说这是他的人情往来、加油吃饭、个人消费。我好像从一开始就被他死死算计了，满盘皆输，这就是我的结局吗？不对，子宫癌中晚期是什么概念？就算手术再成功，病人也会面色苍白、身形消瘦、精神萎靡。这种病需要长期静养，连大声说话都会费力，更别说出门活动了。可周晨他妈呢？器械足的比年轻人还高尚，买菜、跳广场舞、闷松猛，扛着大米上5楼。周晨，这就是你口中刚从鬼门关回来的癌症病人。可这是法院调查令调来的正规3家医院的章，谁敢造假？怎么可能造假？这局棋我真的要输了吗？周晨，你瞒得真好啊！
滴水不漏，整整3年，我竟然一丁点都不知道。如果你妈真的得了癌症，那这3年为什么她每次出现在我面前都那么气色红润，嗓门洪亮？这件事一定有问题。你这种人绝不会做赔本的买卖。瑶瑶，我妈那身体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弱不禁风的，万一哪天真摊上大病，咱们这小家哪扛得住？你就听我的，给她买份保险，求个安心，行吗？100万医疗险，我想起来了。那份保费5000多，我咬牙交了整整2年的保险，还没过有效期。如果他是2年半前确诊，那正好在保期内。周晨，你为了让我甩掉债务彻底闭嘴，一定不会主动提理赔。只要保险公司理赔，这30万债就能平。这是我最后的希望。周晨，你机关算尽，想利用医疗债压死我，却忘了当初是你自己求我买的那份险。理赔，我要申请大额医疗险理赔。您好，请问您是这份保单的投保人吗？对，是我，投保人和交费记录全是我。被保单是您的婆婆周翠云女，对吗？没错，就是她。但是系统显示，这份保单因为欠费，目前已经处于断缴失效状态了。它还在有效期内吗？保单确实断缴了，但保险法有明确规定，从我知道理赔事实，也就是我拿到这份诊断书之日起，2年内我都可以正常申请理赔，这不受保单过期影响。好的，我这就帮您录入信息，提交理赔申请。只要能理赔，只要这笔钱下来，那为女儿背负的30万债就能填平。周晨，你机关算尽想让我一败涂地，但我只要这张纸，就能带着孩子一身轻松的重新开始。结果不算完美，但也不算太坏，哪怕什么共同财产都拿不到，只要无债一身轻，我江瑶就能活下去。江女士您好，非常抱歉，经过我们内部严格核查与第三方实地核实，您这份保单不能赔付。为什么？材料都是法院调查来的，医院公章都在，证据凿，你们凭什么不赔？江女士，根据我们深入核查，确诊患病并接受治疗的人，并不是您婆婆本人。你说什么？确切的说，是您婆婆的亲姐姐，也就是您的大姨。姐姐？对。经过我们走访主治医生和调取手术当日的监控核实，您大牙没有职工医保，也没有居民医保。如果她自己看病，所有费用都要全额自费，那一大家子根本承担不起。所以他们一家人私下商量，决定冒用您婆婆的身份住院治疗。所有病历、住院登记、手术同意书写的确实都是您婆婆的名字，但真正躺上手术台接受化疗、服用靶向药的，从头到尾都是您大姨。恶心。荒唐！结婚3年，我二话不说交出银行卡。原来从一开始，你们全家就是一群披着人皮的畜生。江女士，法律规定在那儿摆着，您给婆婆投保，可实际出险治病的人并不是她，这属于典型的骗保行为。按照保险条款与法律规定，我们确实无法赔付，对此我们感到非常抱歉。稍后我们会把正式的拒赔通知书和第三方核查报告一并寄给您，请注意查收。陈子，大姨这回是真的完了，子宫癌，医生说治下来得几十万，我没医保，这钱就是要我的命啊！大姨，你的命值钱，我手里的钱更值钱。江瑶手里那点工资和嫁妆，我本来就愁没借口掏出来。陈子，你打算咋办？那可是几十万啊！妈，你是公职退休，医保报销额度高，从明天起，大姨就是周翠云，所有的检查、手术、化疗全用你的名义。对外你就说你身体不好，得天天去医院调理。江瑶那个蠢货，她最听我的话，只要我说你病重，她会乖乖把卡交出来。陈子，你真是大姨的救命恩人啊！各取所需罢了，这笔钱在医院转一圈，回来就是干净的了。等江瑶生完孩子，发现家里1分钱没剩，还欠一屁股债，她想走都走不了。哎呀，我这老毛病，医生非让我住院调理，其实我这气色好着呢。周翠云是吧？在手术同意书上签个字。周晨，你好深的心机，你借着这笔所谓的60万天价医疗费，顺理成章的把属于我们、属于女儿的财产全部花光。你算的真准啊！从结婚第1天你就在算计我，等我怀孕生子，
等我彻底没有退路的时候，你再掀桌甩债。你想把我拖进深渊，让我一辈子给你当牛做马还债，肮脏，太肮脏了。如果不是保险公司这次深入调查，我这辈子都会被你们这群畜生蒙在鼓里。我永远都不会知道，人心居然能恶毒到这种程度。真是只有我想不到，没有你们周家做不出来的恶。周晨，你可真是让我开了眼界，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分家产扯债务。周晨，你以为这是离婚纠纷？不，这是刑事犯罪，这是要坐牢的。证据齐了，周晨。你这辈子都不会想到，刚结婚时是我主动给你妈买了那份100万医疗险。是我当年的善良救了我和女儿，是你们一家人的贪婪与恶毒亲手把你送进深渊。瑶，你听我说，别冲动。之前是我糊涂，是我不对，你要什么都给你，毕竟夫妻一场，何必做这么绝？回旋的余地，周晨，你跟我谈余地。周晨，你口口声声说你妈病重，要用咱们的共同积蓄治病。那时候我多傻啊，我心疼你，我二话不说把存着我所有血汗钱的银行卡交给你，我1分钱都没给自己留过。可你呢？在我拼死生孩子，在产床上连命都快丢了的时候，你在干什么？你等我出了产房，在最脆弱、最无助的时候，告诉我结婚花的钱全是借的。你甩给我40万债务，让我刚当妈就得背上一辈子的债。结婚3年多，你1分钱没还过，眼睁睁看着我为女儿开销低声借债度日。你这样的男人，根本不配活在这个世界上。你不是喜欢算计吗？那我就算计最后一次，送你进监狱。你好，这里是110报警中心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？你好，我要报案，有人冒用身份伙同家属诈骗国家医保资金，涉案金额特别巨大，目前掌握证据共计60万元。被举报人姓名周晨。江女士，你这些证据准备的非常专业，逻辑非常清晰。瑶瑶，你把孩子给我抱会儿吧，这3个月你像上了发条的机器，天天连轴转，铁打的汉子也扛不住啊。不行，只要证据还没交齐，只要那家人还没站上被告仪，我这台机器就不能停。我不累，我一点都不累，我得给他打出一个清干净的未来，哪怕这路再脏，我也得亲自踩过去。瑶瑶，今天法庭宣判，你真的不去？那是你等了3个月的结果啊！不去，我不想再看见那一家人丑恶的嘴脸，哪怕一眼，我都怕自己会吐出来。我也不想让我的女儿再接触到那些肮脏的发了霉的黑暗。瑶瑶，快看，法院那边发信息来了，判了！判了。被告人周翠花长期冒用他人身份就医，恶意骗取医保资金高达60万元，判处有期徒刑10年，剥夺政治权利2年，并处罚金人民币10万元。被告人周翠云租借身份配合诈骗，罪责难逃，判处有期徒刑3年，缓期4年，永久拉黑医保资格。被告人周晨明知骗保违法，仍提供资金隐瞒真相，情节恶劣，判处有期徒刑5年，60万元涉案金额由3人全额退赔，
名下账户强制划扣，全额归还国家医保基金。判了，瑶瑶真的判了5年，那畜生要进去蹲5年，60万退赔，他所有积蓄都要被国家收走。退赔判刑，这都只是第一步。他以为转移共同财产我就没招了，那咱们接下来去查他那些零散的小金库吗？没那个必要，几万几千的小钱不够费劲的。我现在全部精力都盯着他婚前那套房子，那是他唯一值钱也最容易执行的资产。我要为我和女儿拿回这3年应有的补偿。他既然想玩零元购，那我就让他最后连底裤都赔个干净。这一切肮脏和黑暗，你都不需要知道。宝宝，妈妈带你回家。江姐，周家算是彻底塌了。周晨刚入狱，他之前瞒着你借的那笔40万信用贷就炸了，银行动作极快，已经提起诉讼了。他机关算计，以为瞒着我借钱就是他的本事，这笔账我也被拖下水了。是的，现在你和周晨被列为共同被告，这笔债根据法律认定，你是想跑也跑不掉了。跑？我为什么要跑？我等的就是这笔债爆出来。周晨，这是法院关于银行贷款纠纷的传票，签收一下。被告人周晨经本庭依法传唤，因其在服刑期间拒绝出庭，本案依法进行缺席审判。他当然不敢来，大概是破罐子破摔，也大概是终于意识到他玩火自焚，再也没有颜面面对我了。经查证，该笔贷款发生在婚内，且用于家庭生活。现判决如下：40万信用贷由被告周晨全额偿还，被告江瑶承担连带清偿责任。而这套房子是他唯一的底牌，也是他零元购的根。既然他没钱还债，那就拿房来抵。成交，周晨名下房产最终拍卖成交价165万。张姐，银行贷款结清了，优先偿还后，周晨的账户里还剩下125万。125万，周晨，你费尽心机想吞我的嫁妆，想让我背债，最后却亲手卖了你引以为傲的底子。拿到剩余房款了。好，小贾，立刻启动下一场官司。我要让他这剩下的125万也姓江。瑶瑶，你这一招回马枪刺得真准，30万抚养债，75万转移财产，加起来整整105万。这一刀下去，他刚卖房剩下的那点钱基本就见底了。法律明确规定，一方恶意转移、挥霍共同财产，离婚时可以少分甚至不分。周晨伪造舅母骗局，侵吞工资流水，证据早就在我手里烂透了。他既然想玩零元购，我就让他看看什么叫净身出户。被告人周晨在婚内恶意转移财产、隐瞒收入，行为极其恶劣，事实清楚，证据确凿。本庭最终判决如下：被告周晨向原告江瑶支付抚养补偿及财产退还，共计人民币105万元。125万，扣掉105万，周晨，折腾一辈子，你最后只剩下20万。他一辈子好强好面子，为了帮儿子搞那个零元购娶妻，全家人演了3年的戏，最终落得一场空。这20万就是他最后的棺材本了。等5年后周晨刑满释放，迎接他的只会是一个输光一切的父亲，一个支离破碎的家，一群避之不及的亲戚，和一段永远回不去、沾满污点的人生。周晨，这就是你机关算尽后的完美结局。瑶瑶，你真的决定要把这些全部公开？这判决书一下，周家可就不只是破产，那是彻底臭名昭著了。臭名昭著，那是他们应得的。小姐，你帮我看看这段话发出去够不够客气？4年婚姻，从零元购入局到手握100万全身而退，感谢各位亲友一路见证，尤其感谢当年借钱帮畅母不嫌少哥们儿，你们的好意他在监狱里记着，我在外面也记着。绝了！你这是要把当年那些帮凶也一并钉在耻辱柱上啊！赵松他们看到这段，估计杀人的心都有了。
他们借钱给周晨做局骗我的时候，就该想到有这一天。帮凶也是要付出代价的。刚才那是开胃菜，现在才是重头戏。友情提醒所有人，警惕零元购式婚姻，警惕那些等你生完孩子才掀桌甩债算计的男人。这一套连招下去，只要是周晨圈子里的人，谁还敢跟他家来往？这一家子算是彻底被你废了。这条朋友圈我整整挂了1个月，该看见的人全都看见了，不该看见的人也全都看见了。捂了3年的脓包总算挑破了，周家的丑事这辈子都别想再藏住。瑶瑶，快看，圈子里传疯了！我那个在大厂当 HR 的朋友偷偷发私信给我，说那个借钱给周晨搞零元购的赵松报应来了。赵松的未婚妻看到了你朋友圈挂出来的那些欠条，当场就知道这男人人品败坏，竟然帮着哥们儿算计老婆。听说人家女孩子也是个硬气的，二话不说当场取消婚礼，彻底分手。赵松现在成了全公司的笑柄，连工作都快保不住了。那是他应得的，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。周晨敢玩零元购，离不开这些在背后推波助澜的好兄弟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，我知道这些话现在说已经晚了，这些日子我一直睡不着，我真的没脸求你原谅。大姨的女儿发来的，瑶瑶，你打算回她吗？不回了，没有意义。有些账法院可以判决，那是钱的事，但有些账法院判不了，只能靠时间，靠人心，靠他们自己慢慢清算。我删掉了所有与周家相关的联系方式，退掉了所有无关的群聊。过去的那个江瑶，唯一能会记得，在那场官司结束时就已经死掉了。妈妈，你看太阳出来了。是啊，太阳出来了。宝宝，我们搬新家了，以后这里就是我们的新开始。关上门，放下过去，往后余生，我和女儿无债一身轻，皆是坦途。